像我们一样，常常动动身体，吃的营养才会健健康康的哦。没错，今天还有三位好朋友要跟我们一起动一动哦。在月亮姐姐旁边的就是金光兽，中间的就是我们的防护兽，那在草莓姐姐旁边是聪明的博士兽，来唱唱跳跳喽。首先要先把两只手打开，像这样，等一下要挥一挥，一起做，右边挥说嗨，左边挥说嗨，变成大力士，然后一起扭一扭，别忘了等一下说嗨的时候要很有精神哦。好，我们一起来做一次，预备备，开始，右边挥说嗨，左边挥说嗨，变成大力士，一起扭一扭，很好哦。接着呢，我们要变成啦啦队，所以手上要有彩球哦。然后一起来，左边加油加油，右边加油加油。接下来呢，要指你的好朋友或是爸爸妈妈，像这样指爸爸指妈妈，最后对着前面说笑嘻嘻。一起来，左边加油加油，右边加油加油，指爸爸指妈妈笑嘻嘻，做得很棒哦。那还记得刚刚说嗨的动作吗？我们要再重复一次，之后把手变成一个五，然后要像这样，左边画一圈，右边画一圈，拍拍肚子，然后摇一摇。那也别忘了，等一下说嗨的时候要超级有精神的哦。好，那我们一起来练习一遍哦，预备备，开始。右边挥说嗨，左边挥说嗨，变成大力士，一起扭一扭，左边画一圈，右边画一圈，拍拍肚子，摇一摇。哇，都很厉害耶，这首歌很简单，相信小朋友都可以学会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变成小鸟的翅膀，小翅膀，然后变两个大拇哥。接下来，大力士长高高。接着要来玩游戏哦，要先拍拍你的膝盖，膝盖，然后肩膀，肩膀，然后跳起来，跳起来，一起说我最棒。最后手手打开，然后我们要一起跑一跑，转一圈。做一次哦，从小翅膀开始，预备备，起，小翅膀，两个大拇哥，大力士，长高高，膝盖，嘿，肩膀，肩膀，跳起来，一起说什么？我最棒！跑一跑，转一圈，太好了，现在我们都是快乐宝贝喽。接下来我们要跟着音乐再来唱唱。运动，水的宝，健康长大。
拜。